也多。这个呼吸道疾病的防范呢，就是我们要保证这个一个均衡的饮食，就是碳水化合物蛋白质、脂肪这些我们都需要适当的摄入。这个呼吸道季节高发的时候，我们少去这种公共场所等等。另外的话就是这个防寒保暖。比如说给孩子穿着衣物要适当，不能过多过厚也不能太少，也可以在这个中午的时候太阳比较好的时候呢，出去多多晒晒太阳。最后记者也在这里提醒大家，支原体肺炎呢不容小觑，家长要密切关注孩子的身体变化，如果出现持续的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